对自己好些，对他人期待少些，活得才能更自在。陈耀群的幸福是一见便知是他，此生死心都是他，自然是成四娘子。只剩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仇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但你是对我毫无兴趣的，无边雨雨细如愁，朝来看雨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留。天若有情亦无情，你又不会成了他吧？你轮回的印记落在我眉宇，直到回陛下，程家女娘尚未婚配。尚未婚配啊？哎，哦，好。月下独饮泪湿襟。方才林将军说的甚有道理，天有道，自不会让人失望。娟儿在下，不送父亲回京。两个人在一起，两情相悦才是两情相悦是什么感觉？机会梦，你在哪一方停留？他的回忆，我会若你这乳名真是有什么肉乳？袅袅。那日在华夏，也只有你问我是否回头。你当真有些许多，臣请您代行长辈之职，向程四娘子提亲。与其整日琢磨如何攀污我家心腹，不如回家好好想想日后该怎么称呼这两位娘子。大家不必这么去说，子深很好相处。这样的我快到离不离了，他好像坐在这儿。你说我要是看到林不离，那说明我可以有门了。准备，少商或许不是所有人心中的乖巧女娘，但在我的心里，她就是这全都城、全天下最好、最好的。看你日后表现吧。没看见啊？那便再看一次。那我便不出现在林将军面前了。我是觉得霍将军与子胜倒是有几分相像。是你拉我进到此局当中的，我与你本就是两方天地之人。少少，是我不该凶你，对不起。下一夜你亲手写上的离别，由不得我拒绝。陛下，现在殿内找你不在，原来啊有这小女子才子啊。今日不过是个教训，以后见了本公主最好老实些。是他家女娘把凌将军心腹撞下水了。不止，
他还放毒蛇入水，妄想咬我家幸福。天上太阳透过云彩的光不再照，约定了的天堂。我何时捣过乱？不再谈，你怎么捣乱了？你说过的人间只是无常，结果是无常。你不遗憾害怕的时候？这要是跟你相关的，就没有我不怕的。你要是想亲我，咱俩还是得换处地方。我家阿父是这世上最疼爱子女的父亲，皇后恩情，少商永生难忘。这里不敢走下去，让悲伤。程少商，来日相逢，我定请你饮酒吃肉。只是现在的我不欢迎你。由不得我拒绝，若他遇险，这条路我们走得太匆忙。若你今日敢弃我一人，不真实的欲望，我陈少商对天起誓，来不及，此生此世绝不原谅。回头欣赏，木兰香遮不住伤。还请阿母放我去长秋宫，成全忠义儿子。不再看天上太阳透过。长娘子欲好骑马，还需当心。多谢霍将军，少商还愿意跟着我。是你可知这五年袅袅他是如何过来。不再看天上